大家好啊，我是你们的朋友大野猫。今天早上呢虚惊一场，很有可能是缺水，然后呢喝了点水呢缓了一阵子，然后回去睡了再回去睡了觉，现在也算是缓过来了。这个事儿呢我会注意的，因为我这身体状况自己也挺了解的，然后呢慢慢养，这个东西慢性病嘛，慢慢养，急不得，着急了没有用。开始的时候呢2018年的时候我也想好过，但是后来查了很多东西，你好不了了就得慢慢控制，所以慢慢控制就这么地了。这个东西我明白，所以感谢大家对我的关心，也感谢大家对我的那个对我的这个给我说的这些话支持，对我的支持啊。今天呢咱们再接着谈个硬事儿啊，就是乌克兰为什么是美国最亲密的战友啊，最亲密的战友。我们的地球酋长泽连斯基访问美国啊，访问美国，收获了400亿的军援、爱国者飞弹系统、国会山演说，然后咱美西宗拜登加上老妖婆南希·佩洛西和龟丞相 Mitch McConnell 啊，相继的跟他合影了。也就是说呢，他出尽了风头啊，泽连斯基成了当今世界最亮的那个仔。乌克兰呢，现在是美国最亲密的战友。这种毫不利己、专门利人、别无二心、一心一意为美国利益服务，美国的利益就是自己乌克兰的利益，这是什么精神？这是国际自由主义精神，并每一个崇尚民主、自由、人差、博爱的，都应有这种精神啊！并为什么？为什么这个样子？为什么是乌克兰最亲密的战友？咱呢得聊聊美国啊，咱首先得聊聊美国到底怎么回事。美国的盟友很多呀，但是真实为他付出的不多，很多都是那种脚踩两只船的，这边吃美国的，哎，那边呢还捅过美国。咱举两个例子啊，首先的一个是脚踩多只船离岸平衡手大师的大不列颠啊，咱大英帝国啊。你看看大英帝国这些年都干了些什么事儿？1951年的时候啊，咱举个例子，1951年的时候呢，朝鲜战争呢已经进入到了白热化阶段。当时英国的首相已经不是艾德里，是丘吉尔，就那丘胖，就铁幕演说那小子，不能说是小子了，应该是大师啊，铁幕演说。然后这个时候呢，丘吉尔干了个事儿，他通过在香港的代理人，像霍英东这样的人啊，向中国军队出售青霉素和其他医疗用品。这丘吉尔干的，丘吉尔干这种事儿。1952年，英国呢派了一个代表团，大型的代表团到莫斯科参加他所谓的贸易博览会。当时主持这个贸易博览会的是我们的斯大林同志啊，斯大林同志。然后英国跟这个斯大林签署了贸易与文化交流协议，这边鼓吹美国跟苏联打冷战，这头呢他自己跟苏联呢就玩这些那个。歪门邪道的事儿啊，你看看他都做了些什么。你说现在啊，英国是这个苏纳克也好，鲍里斯约翰逊也好，中间那个那女的也可以，45天不说她是谁了啊，一边谈脱钩，一边谈中国的威胁，另外一边是大量的投资中国呀。欧洲哪个国家在中国投资最多？那英国嘛，咱大英帝国呀。这脚踩两只船踩的，有人说大英帝国中国的蜜月期已经结束了，哎，没开始呢。现在大量的投资就在铺垫呢，你看英国现在跟你玩这个，你说这个事儿美国能不知道吗？肯定知道，没办法，真没办法。最近澳大利亚，你看澳大利亚这边跟一签一奥库斯，那边跟中国谈安全，谈这个贸易安全，干什么？这是没事闲的。还有一个是日本啊，日本是让美国非常恐惧的这么一个国家。这么说，美国的历史上，我读到大量的东西呢，我看到呢，美国非常尊重苏联。非常尊重这个俄国，这个苏联。另外呢，美国非常恐惧这个日本，非常害怕。美日贸易战大家也知道，日本多刚啊，日本政治上不独立的情况下，它多刚啊，24个301条款都没屈服啊，24个301条款，这咱哪儿到哪儿？中国它一个，它24个都没屈服啊。广场协议是怎么回事？广场协议是美国、德国、法国、英国合起来迫使日本签的这么一个玩意儿。
而且是在冷战的白热化的框架下，跟苏联又要打冷战的框架下签的这么一个玩意儿，有点三国干涉还辽那个劲儿。所以美日贸易战打了多少年？20多年，从60年代就开始打。美日科技战，日本怎么着？没补贴过美国吗？财力不够，没补贴过美国。另外点错了科技树吗？美国很成功的点亮了 ASML 193纳米浸没式光刻机吗？这种代表式的这种东西，然后把科技树往这方面引。日本那条干法的那个技术，它不就落后了吗？所以日本点错了科技树，美日科技战，美国才胜出的。最后美日金融战也持续了很多年。1998年的时候，最后到了1998年非常关键的时候了，亚洲出现了金融危机，亚洲出现了金融海啸。这个时候，我们的国际贸易国际货币金融货币组织 IMF 啊，国际 IMF 就伸手了，说大家要搞结构改革，按照我美国的做啊。这个时候，日本跟东盟在泰国的清迈签署了清迈协议。这个清迈协议是什么呢？说亚洲啊，要搞一个货币基金组织，这亚洲货币基金组织。然后我不需要你 IMF 在这儿给我插手。也就是说呢，日本要带领着东南亚国家跟 IMF 在亚洲分庭抗礼。日本呢有这个渊源，他也深耕了整个东南亚国家。同时呢，日本也了解东南亚国家的境况，东南亚国家在跟日本在这个问题上比较配合，他也不愿意让外来的人来。然后最后呢，发生什么事了呢？被 X 国背后攮了一刀子。然后美国跟这个 X 国合作完成了对日本的最后一击。如果没有这个事儿的话，那么很有可能我们会看到亚元。那这 X 国是谁啊？我可以告诉你他领导人长什么样啊，戴着个黑框镜，然后呢裤腰带提到这儿，就这位啊，你猜他是谁。所以啊，我们聊了这些东西呢，我们看到呢，美国的盟友啊，说这些盟友很多都不让美国省心。那最让美国省心，最让美国亲密，有这种亲密感的是谁呢？就是咱们地球酋长泽连斯基和他领导下的乌克兰啊。乌克兰为什么是乌克兰？有三点今天要总结一下啊。头一点呢，乌克兰呢没有任何的掰卦啊。掰卦是啥玩意儿？海外华人经常说的一个词儿，掰卦。掰卦，你没有这个东西，掰扯掰扯，不能掰扯掰扯，就是没有掰卦。掰卦是英语的一个词儿，叫 background。background 就是背景。乌克兰没有任何背景。你看英国，咱说了老帝国。日本，美国非常害怕日本。最近美国在日本这块干的事儿，给我一个感觉就是借刀杀人。1998年，美国就借刀杀人，软刀子啊。到了现在，美国还想借刀杀人，借谁的刀呢？不用说了，自己想去啊。乌克兰呢，真是什么都没有。乌克兰有历史吗？咱先捋一捋啊，大体笼统的说一下乌克兰历史。除了1918年短暂的独立和1942年成了德三儿的帮凶，他就没有什么独立的历史。300多年俄罗斯帝国和苏联，然后呢，之前是200多年波兰立陶宛联邦，在之前100多年蒙古金帐汗国，再往上倒腾13世纪基辅罗斯公国 Kievan Rus。 所以民族独立的记忆根本没有，基本上没有，缺失的。第二呢，它的经济工业，尤其是它的军事工业，严重依赖原有的苏俄体系。然后呢，也没有什么竞争力，根本没有什么竞争力。然后在对俄罗斯这个体系不信任的条件下，他只能依附于西方，也只能依附于欧洲。我这里边举个例子了，这个例子就是说西乌克兰的农田。西乌克兰的农田呢，现在在2014年之后呢，被广泛的被美国农商给控制住了。也就是说，在美国农业的这些公司把这个乌克兰农田给控制住了。那你觉得这个对乌克兰本地农民是一种羞辱吗？是一种屈辱吗？根本不是。本地农民本地人不是这么看，本地人怎么看呢？说你美国的公司来了，控制了我的农田，是给了我安全保障，我就傍上大款了，就等于说乌克兰我傍上大款了，大款就是美国，我傍上我这大哥了，我抱住我大哥大腿了，这样一下俄罗斯不敢欺负我了，他这么想的。
他是这么想的，这个很有意思，大家要明白。第二个是什么呢？乌克兰要搞自己国家和民族的认同啊。那这个我之前也聊过，就是说美国为什么说在乌克兰搞这个他所谓的这个乌克兰化、这个军事化这些东西，为什么这么成功？这里边有当地人配合的这么一个过程。乌克兰在搞什么呀？在打造自己的民族叙事。因为我们之前的节目也说了，乌克兰的民族叙事之前全是俄罗斯的。我不是说了吗？乌克兰的男人呢、啊，晚上玩射击游戏的时候说的是俄语，那这个很说明问题啊。这很说明问题，你在你最亲密最 private 的时候，最那个最这个私有的这个空间的时候，你说的是俄语的话，那可见乌克兰语的地位是什么。就比如说我那个什么，比如说我在外边突然碰了一下子，我怎么说？我是说 ouch 还是说哎呀妈呀？我到底说什么？那我肯定说，哎呀妈呀！当你说这个的时候，或者你查数的时候，你数数的时候，你是 one two three four five six seven eight nine ten， 还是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还是这个？那我肯定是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啊！那这些东西是体现这个文化在这个地方根深蒂固的它的程度到底是什么？乌克兰的情况就是说，大家在这关键节点上，他用的是俄语。所以他与俄罗斯拆分是非常不容易的。国内同时呢，国内有大量的俄族的人口，他有大量俄族的人口。其实克里米亚这个事儿啊，说实在的，帮助了乌克兰民族的认同。如果克里米亚依旧在乌克兰里，那俄族跟乌克兰族这两个是五五开的。但是克里米亚离开了之后呢，就变成2-1，乌克兰族领先。那这样一来呢，对乌克兰的进行民族认同呢，就非常容易了。但这里边有一个问题是什么呢？你在搞去俄罗斯化，旁边有这只大毛熊在这摆着呢，而且你跟俄罗斯那个紧密度，旁边这只大毛熊不好惹。我们都知道这个大棕熊这脾气不太好，你怎么办？对吧？大棕熊在那个 G8 会议上被人冷落，我不是说了吗？ G8 会议是什么？一只大棕熊跟七个老绅士嘛，对不对？结果他一个大棕熊想融入，变成七个老绅士的当中的一个，他永远是那只大棕熊啊，没办法，都融入不进去啊。那看着边上这个小兄弟乌克兰变成这个样子，成天跟他们混，你想他能高兴吗？他肯定高兴不了嘛，对吧？那乌克兰去俄罗斯，那有人说了，那哈萨克斯坦为什么能去俄罗斯化？那乌克兰为什么就不行？乌克兰为什么就这么艰难？那这里边有一个深和浅的问题啊。对于哈萨克斯坦来说，他跟俄罗斯的绑定相对来说比乌克兰要浅很多呀。另外，俄罗斯族对哈萨克斯坦那是外来民族啊，闹着玩的，你这是那个外来的程度是要比乌克兰要浅很多，要外来的程度要比乌克兰要深很多的。你再看看哈萨克斯坦对俄罗斯什么政策？他在去俄罗斯化的时候，他什么政策？他是亲俄呀，他是吉安组织成员、独联体组织成员、上合组织成员，与土耳其还有广泛的合作呀。别忘了，边上还一个中国呢。哈萨克斯坦去俄罗斯化，俄罗斯是默许的。这里边还有一个原因，我之前也说过，中亚的劳工到俄罗斯工作，那俄罗斯是他们的首选啊，离着近嘛，他来中国他行吗？你说中国能让他来吗？来一下来这么多人，他去俄罗斯他是有这个过程的。所以哈萨克斯坦去俄罗斯化，俄罗斯是默许的，但是乌克兰可就不行了。你说你现在本来历史的渊源又那么深，你一边亲西方一边去俄罗斯化，然后呢，俄罗斯你说能受得了吗？俄罗斯肯定受不了啊。结果这事儿就迫使了说，乌克兰要想去俄罗斯化就得亲西方，然后亲西方就得去俄罗斯化，然后呢就循环往复，他也没有别的选择。所以他在搞民族认同的时候，他只能傍西方这个大款，只能抱美国这个大腿，他没有任何选择。之前我也说了，他没有任何的 background， 然后呢，现在呢，他没有这国家的民族认同呢，他没有任何选择，这是一个，这两个非常关键的。第三个呢是什么呢？美国跟乌克兰的政治目的呢是高度重合的。为什么是高度重合的呢？你看美国利用乌克兰的目的是什么？美国利用乌克兰地缘政治博弈，首先是北约东扩、欧盟东扩，之前节目我讲过。然后呢，文明深入欧亚大陆啊，狄东升老师有一期节目讲这个。第三个呢是进一步削弱俄罗斯，是美国的目的。美国就是说对俄罗斯这个也是
毛骨悚然呀，非常害怕，很怕害怕这只熊，害怕这只熊怎么办？就打压这只熊嘛，进一步削弱俄罗斯，将俄罗斯逐出欧美体系，这是美国的目的，这是美国的目的。如果你们看美国2010年之后做的事儿，他在表面上说我要亚太再平衡，我要印太战略，但是实际上他在干什么？他在全方位的打击俄罗斯，打击的非常非常的狠，打击的非常非常的狠，这是美国在做的事儿。乌克兰这边呢，我给大家呢一个叙事方式啊，我给大家看另外一个角度。不知道大家对乌克兰对这场俄乌战争是怎么看的？有人说乌克兰是美国的那个什么，美国的那个后边那个跟着美国屁股后边跑那个。其实你从乌克兰的角度你怎么看这场战争？乌克兰人认为这场战争首先是他们的独立战争 ，The War of Independence。这个事儿呢，在我们的地球酋长泽连斯基在美国的国会山演讲的时候，他说过，这场战争与美国200年前的那场战争是一样的，是乌克兰的独立战争。这首先是一个，第二个呢，它是乌克兰的共同记忆，这个非常非常关键，这个非常非常关键，因为之前我们说了，乌克兰没有什么共同记忆。之前的共同记忆，要么班德拉，要么彼得留拉这种人，你说这种人能叫共同记忆吗？这种人共同记忆你给甩出去，在国际舞台上你都磕碜，你都不敢那个什么，你都不敢露出来。但是俄乌战争它变成了乌克兰民族塑造的一个共同记忆，这个非常关键啊，这个非常关键。说中国有百年，中华民族是怎么形成的？有百年屈辱，对不对？有抗日战争，有抗美援朝，有这个后来的工业化建设，有三线建设，有上山下乡，有社会革新运动，还有后来的改革开放，包括我们的高铁，包括我们的春晚，包括我们的希望小学，包括我们的蔡澜的工程，对不对？以及现在的一带一路，这都是共同的记忆，这三年抗疫也是共同记忆，对不对？当我们提到这些东西的时候，这是我们整个民族的共同记忆。有了更多的共同记忆呢，会增强我们民族的融合，我们增强我们民族的融合。我们之前也说过，美国在他革新社会革新运动早期的时候，60年代初期的时候，他对这像猫王啊这样的像蓝调啊进行了全国广泛的大串联。年轻人坐着 bus， 坐着那种老式的那个公交车，然后奔放的乡间，然后呢公交车把他们带到一个位置，然后猫王在那演出，然后几百万人在那看着，这是共同的记忆。这是美国各州就不再说我是宾夕法尼亚人还是我是阿拉巴马人，我变成了美国人。中国在60年代初期文革早期的时候那场串联也是的，追星不重要，看你追谁不重要，看你有没有这个过程。当时中国这过程也是年轻人跑遍了大江南北去追他心中的那颗启明星，他整个这个过程他实现了民族的融合。乌克兰也是一样，乌克兰当以后再提到说乌克兰什么是乌克兰，俄乌战争是这个民族的记忆，经过硝烟与战火的洗礼造就了乌克兰民族。这就我们看到乌克兰民族，乌克兰人在战场上勇往直前啊！乌克兰在战场上无论是赫尔松大反攻还是伊久姆战役，乌克兰的军队，乌克兰年轻小伙子那是勇往直前啊，给人一个感觉就是想往上送。为什么往上送？真实的伤亡非常非常的非常非常的惨，真实的伤亡非常非常的高。为一支部队打光了5次，第6次出现在战场上，我们看到的，你说我们也可以解释，就是说这是给美国献殷勤。同时，我们从另外一个角度可以看到，这是民族独立的战争。这是民族独立的战争。然后呢，海外的乌克兰人，我们也看到海外乌克兰人对这场战争的支持，呼吁他们的政府对这场战争的支持。美国、加拿大、巴西、阿根廷，多少代了，都多少代了，100多年前啊，依旧支持着自己的祖国呀。这是乌克兰海外乌克兰的 community Ukrainian diaspora。我举个例子吧，加拿大20世纪初西乌克兰移民到加拿大两个省啊 ，Alberta 和 Saskatchewan 这两个省，然后买农田进行播种。然后当时呢有很多乌克兰语学校1905年被强迫关闭，必须说英语，告诉你必须强制同化。这个事儿加拿大后来也道歉了，如今呢加拿大政府把当年对乌克兰侨民的不公，然后呢以赎罪的方式跨党派的全面支持乌克兰，全面支持泽连斯基。有人说这是选票，有人说是跟美国的盟友，另外呢这里面也有民族，也有历史，有这些成分错综复杂在一起。所以我们看到的是什么？我们看到的是乌克兰的独立战争与共同的民族记忆
和美国削弱俄罗斯的目的高度重合，这就是为什么乌克兰是美国最亲密的战友，原因在这儿呢。好了，这期节目就到这儿。喜欢大野猫节目呢，别忘了点赞、评论、转发。等这谁啊？等咱博通兄弟回来的时候啊，大野猫呢，想再跟他连线啊。我现在就是说啊，大家做好准备。好了，这期节目到这儿，谢谢大家。